今天这期咱们主要来说说音效。之前有网友留言让我讲讲 TVC 的汽车音效，但是我没做过这类项目，没有工程。要是拉别人的广告的话，讲画面还行，但是声音只有一个轨道分不开，就没办法讲。因为剪辑这个工种所接触到的项目类型也是有区分的，像广告、短剧、宣传片、信息流、综艺、电影、电视剧，这些他们都是有各自的圈子。今天拿一个剧情类的广告片中节奏比较快的一段来做案例，来拆解所用到的音效。当然大家的预期不要和声音设计比啊，因为这就是没有预算去做混音，声音上全是剪辑找的现成的音效。而且当时这个版本出的比较急，音效做的也不是很细致，主要是给一些初学者提供一个初步认识音效的思路。这是上半年的片子，在看的过程中，如果有当时着急而疏忽的细节，有修改空间的话，我会实操修改或者添加一些东西，正好也多了个演示的机会，这样挺好的。这个工程看着这也是一个普通的剧情短片的一个不太复杂的一个工程。先说一下轨道的分类，我们一般是把同类的素材放在统一的轨道，像这儿最上层是字幕轨，然后还有一些合成的特效，然后画面、对白轨，然后是背景音乐轨、旁白轨，然后最后面是音效，因为音效占的轨道比较多，所以把它放在最下面，这样就可以无限增加，不会影响下面的东西，下面就没有其他了。我们先看一下这场戏。国里千国万国，食材一定要新鲜，所以拌馅儿绝不能拖泥带水。能不能出师，那就要看你的本事喽。准备好了吗？开始。有料利用强劲腕力斩断肉内筋膜，这样做出来的馅料不但鲜美，而且多汁。有料这样切出来的肉馅不沾木质，口感纯粹。好，葱姜一撒，去腥解腻，姜末的大小刚好化为弧形。接下来就是猛火将我们的鱼香秘方均匀的融合这个馅料。现在咱们逐个镜头的看。开始。先看这个肉放在烤架上的声音。开始。有4层，挨个看。第一个是同期收音的肉冒油的声音。第二个是肉拍到烤架上的声音。也是同期收的，但是感觉虽然真实，但是放在这里面就有点跳戏，就不要了。但是我们也是试过了才不要引调的，不要试都不试，素材都找不全就直接判断。第3层是现成的一个音效来的，是一个震撼结尾的咚的声音，觉得有一点金属感，比刚刚的那个同期的有层次，所以就用来代替。然后最底层属于一个动作速度比较匹配的物事，这是一个低频的风声，这也是一个非常常用的音效类型。这个放串的声音我们分3层。开始。
就可以做到一个普通的不好不坏的一个这样的处理。我们接着往下看。有料。然后这个抡拳、慢动作打肉这俩动作，这个甩手是2层，底层还是一个物式，但它带的有一点拖尾。第2层是一个甩袖子的声音。听到这儿是不是有一个咚？这个是背景音乐，给你们单独听一下。这也是同类素材放在统一轨道和标记颜色的重要性。当工程比较复杂的时候，找起来也比较方便。放一起听一下。这个甩袖子不是特别明显，但也不能没有。要不咱们把它关了试试。这个有袖的拖尾和画面的掌风。这个甩胳膊是单独的一个大的物式，是偏向棍子的这样的一个低频，甩棍子这样的。然后这个垂下去是3层音效。有料。给你们提提神，我们一起来猜猜，接下来给这个动作要匹配哪3个音效？是不是应该有衣服甩袖子的声音，还有手碰到肉这一刹那的声音？然后基于前几个镜头我们介绍了，为了丰富层次，我们要给动作加低频的风声。现在我们来看看到底都加了啥。一个有力量的金属的灯，然后甩袖子声音，和一个物式。注意这个灯单独听的话是有点偏离，有点跳戏。单独听的话是有点跳戏，不符合实际的。但是我们加上背景音乐里有一个男人的喊的哈，这里这个高频就被削弱了，就融合到一起了。我们再看一下这几个音效的顺序，肯定是先挥舞有嗖的声音，之后才是砸到表面的声音。单独听这2个音效。是吧？然后再组合听一下。咱们接着往下来说这一小节。有料，利用强劲腕力斩断弱内筋膜，这样做出来的馅料不但鲜美，而且多汁。正常如果有专门的声音部门，这里的动作也是要做的，但是要有专业的声音软件和匹配海量的音效库，那样调节的空间就非常大。但是普通的片子这2秒钟正好又有人声的加入，有一些缺失的细节还是可以忽略的。用强劲腕力斩断弱内筋膜，这样做出。这还是一个组合，我们拆解一下动作。手接触肉最用力的那一刻和划过肉的那一下，所以是2个音效。
金木，金木，这样做出来的，这里甩手的音效，这样做出来的，这儿甩手的音效，我想如果在座有做片子比较多、比较丰富经验的人，可以听得出。这样做出来的，这几下的音效和前面我们做的这个层次是丰富太多了，大家听一下。这是为什么呢？因为这是当时是从武术的片子里直接偷的一个人家混完音的片段，直接拿的现成的，这也是一个省时的方法。提前是你片子的动作和人家的比较匹配才行。既然是偷的，也不能让你们白来。我事先也还原了一个，现在我们来看看，来这样做出来的，这样做出来的，这样做出来的，这是一个起势甩袖子的。甩袖子，一个卧式，一个快速的甩，这几个现成的音效组成了单个的动作声音。现在听着比较单薄，但是背景音乐里我们也卡了前面的鼓点儿，所以整体的声音就稍微的浑厚一些。这样做出来，这样做出来的，这样做出来的，金木，这样做出来的，这样做出来的响料。这儿是后面的音乐有带点鲜美融入，而且多汁，就把手切肉的音效给省了。带鲜美而且多汁。因为这种碎的动作靠现成的音效和用剪辑软件去拼的话是比较难的，单个声音能调的空间不多，所以我们找背景音乐的时候，节奏和动作的匹配也很重要。然后必要的时候可以去影视剧里去偷现成的音效，这也是个方法。正好说到这儿了，要不然我试着给你们还原一下我们刚刚偷的那个影片里的音效。我也不会用声音软件，咱们就用现成的音效，用在 PR 里也不做什么效果，试着往靠近那个声音去做，也不知道做成什么样，反正就当听个思路。我们听一下。是不是有腾腾腾3下，然后每一下都是比较浑厚，然后有一点拖尾的，后边比较慢，所以我们分析肯定是还是要找衣服布料甩衣服的这样的类似的声音，先做这3下主要的动作的声音。
这是3个单个动作的声音。然后给这3个单个的声音都加上类似拖尾的声音。这个尾音是一个音效的不同部分，所以音效必要时也是可以拆分去组合的。然后若你筋膜这样做出来的线条，你筋膜这样做出来的线条，因为咱们做的比较简单，大概就是说个思路，其实还是有挺多偏差的。这样做出来的线条，这样做出来的线条。这样做出来的馅料带鲜美而且多汁。现在快20分钟了，咱们这个主要是实操还原比较占用时间，然后每一个动作对应的音效基本上都要听个1-2遍。咱们要讲的这整场戏还剩多一半吧，留到下期再说。我的每一个视频都是提前规划和总结过的，如果你觉得对你有帮助，就多和这个视频互动，因为每一位的支持都是我做下去的动力。感谢，我们下期再见。